可独当一面。周勃憨厚而不善言，可为太尉，统领军权。于之又问之后又该如何？刘邦回答：以后的事就不是你该操心的了。儿孙自有儿孙福。紧接着传周勃进殿，刘邦扶着座位前的护栏，有气无力地说：朕将刘氏天下托付给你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不得大开。然后又把周勃叫到跟前，说了一些不为人知的话，然后撒手人寰。公元前195年，中国历史上第一位农民皇帝刘邦驾崩于长安长乐宫。由他创建的封建帝国，是中国历史上统治年代